有一天，我在大雨中遇见了一只浑身湿透的小白猫，它躲在公园角落，全身发抖，但眼神却带着倔强。我把它抱回家，从此我们开始了彼此的生活。每天早上，小白猫会跳到我床上，用软软的叫声把我唤醒，晚上则窝在我脚边，打着呼噜入睡。我们一起吃早餐，看电视，晒太阳。我的生活从此有了温度与陪伴。直到有一天，我们在街角的垃圾桶旁遇到了一群奇怪的老鼠人，他们身穿破布衣，手拿铁叉，抢夺着食物。小白猫为了保护我，勇敢地冲上前，结果被老鼠人打伤了。它倒在我怀里，身体慢慢冰冷下来。我紧抱着它，哭着跑回家，把它放在温暖的毯子上，日夜守着它，不停地对它说话，轻轻抚摸它。3天后，小白猫奇迹似的睁开了眼睛，我激动地抱住它，它也用微弱的喵声回应我。但从那天起，小白猫变得沉默，它不再对老鼠人咆哮，甚至在一次新的冲突中拒绝出手。它看着我，低头走开。那天晚上，它离开了家，我找了它整整5天，贴海报，问邻居，跑遍每个巷口。最后，在那棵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大树下，我再次看见了它。它还是那样安静，但当我走近，它却主动靠近我怀里。我们回到了家，它虽然不再打老鼠人，但它会安静地陪着我。我也不再强求它去战斗，因为我只希望它开心。从那天起，我们又回到了快乐的日子，一起吃饭，一起睡觉，